先生，您的房卡和身份证，请收好。答应归来正好似你送来的信号，暮色晕染了夜色你的怀抱，晚风吹动长发似你温柔的缠绕。谢谢。未来只能依靠想象的美好。你看，就是这个戏啊，眼睛又大，睫毛又长，而且他鼻子好挺哦，怎么这么挺啊？嘴巴巨性感。哦，最重要的是，我觉得他本人真的好懂美食，好懂我。真的假的？你说为什么员工就是不能合照呢？早知道我就早点辞职了啊！你当时应该叫我，我帮你照啊。哎呀，错过了，错过了。哎，你知道他另一个片子也超级性感吗？什么呀，什么呀？这话说的，吃谁不会吃？就是你还会做尿扇呢？啊，对啊，而且这188不是很普遍吗？对，咱俩还一大脚呢。巧死了！做饭去。好嘞，做饭去，走走走，做饭去。然后他就。你怎么开始看这个？哦，我随便研究一下。哦，那研究出来什么了？这女主长得真好看。是长得很好看，然后呢？我应该少说话。你接着看吧，我喝饮料去。答应归来正好似你送来的信号，暮色晕染了夜色你的怀抱。还没有。你干嘛啊？啊，我就随便过来转一转。你好，先生，这边签下字。
事儿。饿不？那我给你做晚饭吃。我们出去吃吧。行，走。面签已经搞定了，现在就等着出结果喽。这离和苏月的医院应该还挺近的吧？恭喜沈总完成了一件大事，我们今晚回去跟你庆祝。就这样。哎，稍等。慢一点啊，没事吧？我帮你系上啊。你自己来吧。杨子怡，哎，你看这个遗留袋看不出来了啊，看不出来。看不出来好，沈总就不会发现了。是。小恒啊，我这个还要带几天啊？得待1周。可她是我妈妈呀！你知道我刚刚有多害怕吗？我害怕意外，我害怕这个世界上所有的意外和所言。
喂，小雅，那个，你知道稀饭现在在哪儿吗？在我边上。你要相信何医生，他是专业的。既然他说阿姨的肿瘤不严重，没什么问题，那肯定是靠谱的。别太担心了。接下来你有什么打算？专业的事就交给何素叶吧，我回去好好陪我妈。今天晚上我跟她说一声。正好你刚办完离职，可以专心的陪阿姨。好好聊，宝宝。之前阿姨有叮嘱过我，在等大病理报告出来之前，先别告诉你。我作为一个医生，有责任替我的患者保密，这也是我对阿姨的尊重。不过你说的也对。我经历过我妈抗癌去世，子女在这个时候会有多么的迷茫。明明什么都做不了，却还是一放学就往医院跑，生怕突然会失去她。所以是我没照顾好你的情绪。对不起啊，也怪我，当时我太激动了，又说了那么多过分的话，所以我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。没事儿，阿姨会没事的。你们都是我的家人，也是我的责任，我一定会好好照顾好阿姨的。没事。对不起。小心。你呀，别担心，会没事的。阿姨的情况呢，还是比较乐观的。你上去之后，你跟叔叔阿姨说放轻松，一定会过去的。那我上去了。没事，别多想。那我去了。去吧。晚安。晚安。
试一下啊。能喝了吗？温度正合适。来，起来。行了啊，行，哎呀，慢。我操，这行了。我回来了。哎，怎么回来这么晚啊？跟小何约会去了？约会去。喝药啊，都凉了。啊，这不喝。行了，别喝了，这又不是你的药。这是不是我的药，你怎么回事？你拿错了吧？这我的药嘛，我的药是在那。今天去医院找何素叶，看到你俩了。啊，你知道了？何素叶说了，你的情况挺乐观的，专业的事情就交给他就行，我们就好好配合啊。没事儿。手术做完了。伤口疼不疼？不疼，一点事儿都没有。在哪儿呢？哎，就在这。在这里边呢，根本就看不见。引流带啊。小何说，带这个引流袋呢，